刷牙牙。首先准备一条毛巾，怕猫猫抓伤就把它裹起来，然后把牙刷放在它的鼻子面前，熟悉一下味道，轻轻掰开它的上嘴皮子，和人类刷牙一样，不过要注意要轻柔一些。虽然我感觉它一直在骂我，但是不管了，健康才是第一位的。看这白白的小牙齿多干净，寿司小姐表现得不错。最后安抚一下，再奖励一个小罐头，让他爱上刷牙。